的这个时候降雨的状况主要在宜兰的太平山，你可以注意到这张雨量图上。 太平山的雨量到达了320毫米以上，因为最主要在于说呢，台风现在中心位置在我们宜兰跟花莲的东方的海面，这约180公里的海面上。雨带的部分呢，最主要就是台风的环流的云层进入到来南洋平原，使得在雪山山脉的东侧象限的部分的降雨非常的明显。但我们注意哦，西半部地区有阵雨，因为在受到了台风的整个环流云带的影响。可是因为有中央山脉的屏障，所以在西半部地区的降雨时刻点来说，时间会晚一点。等到什么时候呢？等到台风的中心登陆之后，当它登陆进入中央山脉之后，西半部地区在中部以南的山区的降雨状况才会随着整个台风的云带发展进入到南部地区而变得非常的明显。这次台风最重要在于登陆点的部分在宜兰到花莲部分的花莲是主要是花莲市以北哦，因为台风登陆点的北边象限的风雨感受上就会比较明显，时间点会在今天的晚上到明天的午夜啊，今天午夜到明天凌晨之前的时候，因为台风中心大约就会在宜兰以南到花莲市以北这一段要登陆哦。那接着我们来看什么呢？来看一下现在这个时候的真实色彩的云图，我们把台湾给标了出来。你可以注意到，在台湾上空的云带的发展，可以看到水汽的发展主要在台风的环流结构带上，强的云雨区随着台风的暴风半径的进入而开始进到台湾的上空。北面象限云层少，但我们注意哦，北边这边是什么？太平洋高压。因为高压在这个位置的关系，所以昨天到今天这是24小时台风移动的路径来说，由一个比较偏北北西转成偏西北西，转偏西走。最重要就在于北方的太平洋高压势力并没有退缩。南缘象限的部分水汽发展是比较旺盛的，因为呢从南海到菲律宾，在之前的时候就已经有着从海南岛这边拉过来的一些水汽，所以呢这边的水汽量来说算是比较明显的。接着我们来看一下现在这个时候的整个动态的雷达图了。雷达图上我们可以注意到，台风眼已经在我们的东部的雷达上面照映得很清楚了。而整个云带的发展，最主要我要提醒大家注意的就是10级风的暴风半径。10级风的暴风半径到了今天的晚上开始逐渐的接近陆地的时候呢，强降雨、强风的状况会在台风中心以北的部分明显，尤其是在花莲和平以北这一段的风雨状况来说会非常的明显。提醒宜兰地区的朋友要首当其冲，要严加戒备。再来就是基隆，接着呢就是台北盆地，因为有雪山山脉跟北边的阳明山的屏障之下，所以台北盆地的部分是靠近东边，像汐止啊，像在南港内湖这边会有比较大的阵风。到台北市区到了以西之后的风力的部分来说，要随着台风的中心在登陆之前的时候，相对的是比较偏强的。但我们注意的云带发展，你可以看到，在花莲市以南已经是变成背风面喽，所以花莲市以南今天基本上就是云层多，风的部分是从中央山脉吹过来，所以会有一件事，台东那边会有焚风的现象。接着我们就来看一下现在这个时候的卫星云图了。云图上面我们可以注意到整个云层的发展，在未来它的中心今天午夜会登陆，等到了明天白天天亮之前的时候，它在我们的中央山脉。那以现在资料来看的话呢，它的路径在登陆之前的时候，太平洋高压会退，所以呢，在进入陆地之前的时候的位置会比较往北偏一点，所以也就大约是在花莲市以北的位置。那看来应该会在挑登陆点应该会在和平以北到苏澳之间。那如果说除非高压退得更快，要不然就差不多在这个距离，也就东澳、南澳到和平这一段会有机会的进入台湾的陆地。进入陆地之后呢，到中央山脉，时间点到了明天的天亮的时候呢，台风的中心就即将进入到达我们台湾海峡了。不过进台湾海峡就要注意咯，注意什么？我们再来看一下现在这个时候的整个路径了。从路径图上我们就可以很明显看得到，在未来走向来说会先偏西，再来有点偏的比较偏西北西的方向进入陆地。到了明天的中午的时候已经到海峡中线。不过我们要注意哦，在明天白天这一段路径当中的时候，台风的风场吹着偏西风进来，西半部地区的风力要大的时间点会在明天的早上。那再来呢，降雨状况在山区的部分会在明天的天亮的时候开始，一直到明天晚上这一段，因为台风的中心在台湾海峡，当它进入大陆之后，顺利再往西北走。我要讲顺利哦，为什么？因为如果不顺就麻烦了。顺利往西北走的时候，水汽带的发展就随着它往大陆方向移动。但如果不顺利呢？不顺利就是南亚高压挡住它的时候，那个时候在这一段的停留时间如果超过6个小时到8个小时的话，那对于中南部山区的降雨状况就非常的不利。来，我们来看一下未来的前视图啊。从前视图上可以看到，台风中心登陆之后，在明天的中午的时候就到达海
海峡，到了明天的傍晚的时候就已经开始要进入陆地，明天晚上的时候进入福建。如果这样的路径走势很顺的话，那当然警报就渴望在明天晚上的时候就开始解除。但如果说它在进入陆地的时候，南亚高压的位置并没有退掉的话呢，那相对的这个台风在海峡到进入福建前这一段会为中南部带来比较明显的降雨，所以要提醒注意的就在今天，主要是东半部地区还有北部，到了晚上的时候，风雨的感受上来说就是比较明显。而到了明天的白天，在中南部地区的朋友，海边要严防强风，另外山区部分在明天在中南部要严防豪雨。大家都说我变漂亮了，其实是气色好，肌肤保湿做得好，气色自然漂亮。我选择 KS 皇家呵护芦荟保湿舒缓凝胶，因为它用国际芦荟协会认证高品质的库拉索芦荟，还有大量的粘多糖体，类似于玻尿酸，可以帮助锁住皮肤水分，让肌肤长时间保持水嫩，还运用 TTS 技术增强芦荟的生物活性，修护舒缓日晒后的各种不适。KS 皇家呵护芦荟保湿舒缓凝胶，帮助您随时拥有水润肌、好气色，呵护您，呵护全家人，专属你的 KS Royal Care。